传书第一天，我就把苏家的祖产给卖了。我爹提着长枪要跟我断绝关系，大哥二哥骂我是败家子，全京城的权贵都在看我们家笑话。可只有我知道，距离苏家满门抄斩只剩3天。这是穿进了我昨晚看的短剧里面。小姐，您是不是梦魇了？是。今天初几了？初7了。初7了，就是说还有3天，全家就要被满门抄斩了。爹呢？大哥二哥呢？侯爷上朝去了，大公子和二公子在校场练兵。还有3天，既然皇帝要抄家，那我就提前把家搬空。小姐当心受凉。全是死物，带不走。把这些全倒出来。倒在地上磕坏了可怎么好？这可是您攒了10年的嫁妆，夫人临终前留给您的念想全在里头。倒吧。这是京城所有商铺的房契。是，还有城外8个庄子的地契，全在这里了。庄子里今年收上来的租子入库了吗？还没，庄头说要等下个月初。等不到下个月了。侯府的狄小姐来我这千金当铺的内间，真是稀客。50万两，现银。平侯府的正院地契，小姐，这玩笑开大了。我不开玩笑。这里是侯府名下所有的商埠、庄园和祖宅地契。苏侯爷知道这件事吗？不需要他知道。这笔钱我是用来给祖母冲喜的。冲喜？卖天上的仙丹也用不了50万两。这不关你的事，你只需要告诉我这笔生意接不接。大周律法写得清清楚楚，当朝权贵的祖宅私下抵押可是死罪。哼，你们苏家想找死，我这小小的当铺可不敢陪葬。你金老板背后站着3皇子，大周律法对你们来说不过是废纸，别拿这些场面话来搪塞我。就算不论律法，50万两现银，这京城里除了国库，谁能一口气拿出来？更何况这地契烫手，若是侯爷明天带兵来砸了我的店，我找谁哭去？平海侯府的产业市值绝对超过300万两，50万两死当，你们稳赚不赔。这天底下没有你金不换不敢赚的钱。小姐胃口太大，我吃不下，请回吧。吃不下，只怕是急需这笔烂账来填坑窿吧。你什么意思？3皇子最近在江南的眼影亏了80万两，正到处填窟窿。你若是拿不出银子救场，你这千金当铺背后的主子恐怕就要换人了。你查我？你究竟是谁派来的？我来送钱，不是来结仇。你知道的太多了。我知道的远比这多。如果我今天死在这里，明天一早，江南研址的真实账本就会出现在御史台的案门上，到时候，整个3皇子府都要跟着陪葬。你当真是疯了？拿全家人的脑袋在刀尖上跳舞？今日内我要拿到全部银票，如果少1分，我就把账本送上去，大家鱼死网破。算你狠！这里是10万两银票，剩下40万两，今天下午会送到府上。这地契我收了。合作愉快。若是下午见不到剩下的钱，后果自负。苏大小姐，这笔银子你最好有命花。这就不劳金老板费心了。回府。爹，今天早朝，皇上是不是问起了咱们家在岭南的旧部？朝堂上的事，你跟女儿家打听什么？
回去做你的女工。小妹，父亲为了边关军饷的事已经熬了2个通宵，户部那帮饭桶一直推诿，你别添乱了。他们不是推诿，军饷发不下来了，国库早就空了。大放厥词！春耕刚过，各地税收即将入库，哪来的空虚之说？南境大旱，春税根本收不上来，皇上又大兴土木修饰行宫，户部早就入不敷出了。正因为没钱，皇上才急着要杀一头肥猪来填补亏空。放肆！这是你该议论的吗？这头肥猪就是咱们平海侯府。小妹，这话可不能乱说，隔墙有耳。户部这几天一直在查咱们家的商铺流水。二哥，你掌管家里的账目，难道就没察觉出异常？户部确实来调过档，但说是例行核查，那是摸底。等他们摸清了咱们到底有多少钱，铡刀就要落下来了。荒唐！我苏家世代忠良，替大周守了50年的海疆，满门忠烈，皇上岂会动我？忠良，在皇上眼里，手里握着兵权的忠良，比海寇还要该死。爹，这封信是从你书房最底层的暗格里找出来的，你自己看看。这是伪造的，这上面的海外藩国私印，还有这模仿我的笔记，全都是假的。爹，我看看，私通海外藩国，倒卖军械，这可是诛九族的大罪。谁把这东西塞进咱们家的？还能有谁？御林军统领裘无咎，前天借着赏赐春茶的名义，亲自进过书房。裘无咎是皇上的心腹。我为大周流了一辈子的血，皇上竟然要置我于死地！爹，皇上不仅要你的命，还要我们苏家所有的家产去填国库。3天后，圣旨就会乱下，咱们全家都会被流放南海，半路就会被裘无咎斩草除根。我不信！我不信！我要进宫面圣！我要当面问个明白！你去面圣，就等于主动把脖子伸到铡刀底下。你要带着全家老小一起死吗？苏家祖上皆是为国捐躯，祠堂里摆着30多块牌位，你让我当乱臣贼子，我就是死也要死个清清白白。牌位是死人，我们是活人。皇上要的是填满国库的真金白银，他才不管你清不清白。你去见他，他只会顺水推舟，直接把你下诏狱严刑拷打。爹，小妹说的对，户部这几天除了查账，还在暗中盘点咱们城外的庄子，这绝不是例行公事，分明是准备抄家接收资产了。那你说怎么办？这天下都是楚家的，咱们能逃到哪儿去？难道要落草成寇吗？逃到楚家的手伸不到的地方，出海。出海？咱们在海上的确有几艘救伤船，可这一家老小，还有这满府的家当根本搬不走。家当带不走，那就全部变成能续命的物资。二哥，我今天去了千金当铺，把侯府的地契死当了50万两现银，下午就会送到。50万两？你疯了！那可是祖业！祖业换一家人的命，值了。我要让皇上抄家的时候，连1块瓦片都拿不走。这笔钱够我们在海上买下一座城。爹，大哥，二哥，咱们不当这大周的忠臣了，咱们去当海上的活人。从今日起，平海侯已经死了。掌柜的，你这库里的春晓麦种，我全要了。全要？大小姐，这可是5000斤的量。侯府在城外的庄子，哪怕全种上也用不完啊。这你别管，不仅是春晓麦，还有那些耐咬碱的棉花种，只要是耐旱耐活的，通通给我装车。这账目可不小，全额现结，立刻套车。好嘞，马上给您准备。不知送到侯府哪个门？不送侯府，送到城外10里的静安寺后山。我们今天去上香还愿。送到山上去，
这上山的路可不好走，得多加2倍的车马费。钱不是问题，天钱必须送到，少1斤，我砸了你这铺子。2000口生铁锅，500把开荒用的重铁锹，外加300桶桐油。二公子，您要生铁锅好说，这桐油买这么多做什么？那玩意儿可是极易走水的。侯府今年要翻修所有宅院的屋顶，怎么有钱不赚？赚！不过这么多现货，我这后院的存货全都搬空了，也不够，还得去同行那里调货，起码得分3批送。加钱，今晚子时之前必须全部装车，少1口锅，我唯你是问。大小姐放心，绝误不了事儿，一定给您办妥。大夫，驱寒的姜片，防战气的草药，还有治刀伤的金疮药，按500人的分量给我配齐。500人，大小姐，这可是军营里的配法。侯府这是要出远门。祖母身体抱恙，听信了道士的话，要给城外的500个流民施药积德。原来如此，大小姐真是宅心仁厚。可这金疮药要得太急，店里库存的药粉恐怕不够500人分。不够就把整株的药材拿来，要磨成极细的粉末，用油纸分包，防潮。明白，马上给您包好。50万两，今天半天就花出去了大半，这些东西实在太多。城外静安寺根本藏不住。更麻烦的是，户部那帮狗腿子已经开始盯梢了。刚才街角至少爬了3个生面孔的暗卫，他们一路跟着咱们的马车跑了3条街。那就甩掉他们。二哥，城北那座废弃的冰窖，钥匙还在你手里吗？在，那是早年咱们家私存冰块的地方，早就荒废了，连户部的账本上都没有记录。让所有送货的马车在城外兜3个圈子，天黑后分批走小路，全部送进废弃冰窖。静安寺那边怎么办？让府里的丫鬟小厮换上咱们的衣服，去静安寺上香，把那些暗卫全引过去吹冷风。妙，我这就去安排车马分流。第一批粮食到了，后面跟着的是铁器。卸货，把最里面腾出来放药材，铁器靠外，天亮前必须全部入窖。一层铺铺油纸，把所有的棉花种和药材粉末塞进夹层死角。外头街面上多了几10号生面孔，户部的狗鼻子真灵，估计半个时辰就能搜到这块荒地。半个时辰足够了。二哥，查验牧草的榫卯，绝对不能渗水。这可是咱们的命根子，我亲自打的桐油。但这冰药根本没有出口，这些种牧草怎么运出去？走地下。地下？砸开它！这是城东晃城河的地下水脉，这里怎么会连着暗河？这是外祖父当年修建京城水利时留下的泄洪暗道，直通城外10里的野渡口。整个工部只有图纸，从来没人真正走过。野渡口，母亲娘家的商船今晚就停在那儿，你连这个都算计到了。时间紧迫，把牧槽全部推下去，顺水漂流。水流这么急，不会撞碎吗？外面裹了厚油布，铁器压残，沉不下去。最后一批，推！三妹，这水流太急，商船那边真能精准捞到？每个牧槽上都挂了荧光粉和长绳，野渡口的水流会放缓。舅舅的人在水里布了结网，跑不掉。商船收到牧槽后，会立刻拔锚驶向南海的春河岛。
物资保住了，外头还有大批御林军在搜山，咱们也得赶紧撤。二哥，把剩下的桐油全部泼在冰窖里。苏大小姐，您今天怎么有空来这脏乱地界？侯府缺几个干粗活的死气奴隶，把你们这儿最便宜、最没人要的货色带出来。哎呦，您可来对地方了！昨天刚从大理寺天牢里提了几个待斩的死囚，便宜得很。小妹，咱们马上就要被抄家流放了，你不仅买奴隶，还来这死囚堆里挑，带着上路当累赘。去海外建城，光有种子和铁器不够，还得有脑子。死囚能有什么脑子？大周的死囚，也许就是新世界的活神仙。他犯了什么事？这疯子叫桑洛古，原是工部造船厂的大将，非要画什么不用风帆也能自己跑的怪船图纸，得罪了上头，被打成了私通海寇的死罪。我的图纸没错，只要把火炉塞进铜管里，船就能跑。你们这帮蠢货！您看，这都疯透了，一天到晚净说些胡话。那叫蒸汽动力。你算错了铜管的受压极值，所以图纸才会炸。你懂这个？我不懂，但我能给你提供永远炸不完的铜管。这个人，我要了。烧死这个妖女！她不仅把杂草跟稻子种在一起，还惹怒了良神，害得咱们今年春耕欠收。那不是杂草，那是能长出2倍粮食的细菌种，是你们浇水浇早了。小妹，那边要闹出人命了！大哥，去把火踩了。你敢拦我们祭神？这女人的命，我平海侯府买下了。谁敢拿钱，捡起来滚！桑洛谷，我要你造出能横跨大洋的钢铁巨舰。祝小满，我要你种出让全天下都不挨饿的粮食。你当真能给我造船的铁？不仅管够，还能让你自己挑。只要有地，我就能种出来。地管够，起来，跟我走。小妹，大哥，出事了！怎么了？宫里的传旨太监已经到了前厅。不是还有3天？皇上连3天都等不及了，直接提前下了抄家的圣旨，这会儿正堵在大门口呢。气疯了！把他们2个藏进后院柴房。二哥，去把所有的字画全部撕了当柴烧。全烧了？不仅要烧，还一张纸都不给他们留。咱们去前厅接旨。快，把针脚再缝密些。那一包番薯种全部填入填进领口死角。小妹，外头的传旨太监说，只给咱们1炷香的时间收拾细软，咱们真要穿这身要饭的衣服出门。不仅要穿，还要在泥地里滚2圈。这粗布磨的人皮肉生疼，我这辈子都没穿过这种下等布料。朝廷要看咱们落魄，咱们就落魄给他们看。可我是诰命夫人，这传出去，命都没了，还要诰命夫人这名头干什么？难道就不能体体面面的走？体面？今天抄家，明天流放。到了流放路上，一件体面的衣裳就能招来10把杀人的刀。
谁敢戴一件首饰，就是拿全家人的命开玩笑。把耳环也摘了。都停手，把衣服拿过来。小妹，库房里剩下的金条全在这儿了。32件内衫，每件能塞半斤进去。不够，再塞1两。再多走起路来会有声响，容易被听出来。那就用旧棉花包着缝，一片金鱼子隔一层棉花。这活精细，得费点时间。一炷香内必须完工。二哥，鞋底呢？全浇了金枝，外面糊了3层烂泥，连最老道的暗卫也掂不出分量。分发下去，让所有人把金月子缝进夹袄的腹部，流放路上少不了打点拆盐，这是咱们活下去的口粮。刚才户部的人已经在外面探头探脑了，这招能瞒天过海？他们只会盯着咱们的楠木箱子，没人会去捏叫花子的破棉袄。这要是被查出来，就是欺君之罪。抄家的圣旨都下了，咱们早就把欺君的罪名坐实了，多一条少一条有什么分别？东家，这番薯种怕捂，不能跟金子放在一处，得留透气孔。那就单独留个口袋，不然闷坏了，到了岛上就长不出苗了。这些苗比我的命还金贵。我知道，所以这东西交给你贴身保管。万一在路上遇到大雨怎么办？用釉纸裹3层，最外层再裹上粗麻布。要是官差强搜呢？就说是防胀气的草药。好，你贴身带着，用棉花垫在最外层。我记住了。这东西比金子贵重，金子花完了可以再赚。这种子是咱们在新世界扎根的第一抹绿。我就是死，也不让种子受一点潮。二嫂，把头发全弄乱，脸颊上多涂些泥。这怎么见人？教坊司的马车就在门外等着，你若是干干净净的走出去，今晚就会被那些官老爷挑走。我不去教坊司，我宁可死。要是有人问话，就发抖，一个字都别说。好，我绝不开这个口。谁要是被盯上，就装疯卖傻。咱们现在就是一群没人要的疯子。小妹，御林军等不及了，在砸正门。让他们砸。大哥，去书房找爹。爹在那边不肯走。怎么回事？老头子捧着先帝赏的那柄玉如意，坐在太师椅上一动不动，刀架在脖子上了，他还留恋大周的赏赐。唉，我劝不动他，他也不理我。我去请他，带上火折子。前院的字画已经全烧了，书房那边还没动。那就现在去烧，一片碎布都不留。那些可都是名家孤本，带不走的东西就是废纸，留给他们，不如烧给阎王。爹，外面的砸门声越来越响了，这玉如意带不走。这是先帝当年赐我的，赐了又如何？那年我带兵打退了北狄，先帝拉着我的手说要与苏家共享这盛世江山。爹，先帝死了，现在的楚家只想要咱们的命。我苏长风半生戎马，连身上的疤都是为了大周留的。苏家满门忠烈，落得个家破人亡的下场，这江山不要也罢。爹，该走了。走。小妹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挖着花苗干什么？我要在海岛上种出一片京城没有的锦绣。海岛上全是沙子，能种活牡丹？只要土够肥，石头缝里也能开花。这可是御赐的品种。御赐的又怎样？
到了我的地盘，它就是春河岛的野花。喝完这碗茶，咱们就不再是大周的臣子了。我刀刃上的血早就擦干了，下一次出刀，只为自家人活命。老二，你的账本烧干净了吗？烧得透透的，我的算盘也清零了，以后只赚楚家的命钱。青瑶，你呢？我没什么可留恋的，这座城困了咱们太久，早该换个地方透透气了。好，干了。走，去会会那帮吃人的恶鬼。给我搜，一只苍蝇都不准放出去。苏长风，接旨吧。你这态度倒是一点不怕死。死有什么好怕的？老夫在死人堆里爬出来的时候，你还在穿开裆裤，嘴硬救不了你们的命。搜，挖地3尺也要把苏家的金库找出来。大人请便，别崴了脚就行。全都给老子跪下！圣旨在此，平海侯通敌叛国，剥夺一切爵位财矿。刀拿稳点儿，我爹的脖子可是给先帝挡过剑的。哼，少拿先帝压我！皇上有旨，苏府上下掘地3尺，一根线头都不许带走。我苏家世代忠良，这通敌的罪名，老夫不认。哼，认不认由不得你。皇上圣明，苏家已家徒死兵。爹，您别争了，咱们家早就什么都没了。青瑶，你起来！苏家人死也不跪。爹，命都没了，还站着给谁看？这丫倒是比你识物。大人，你行行好，咱们家为了给祖母治病，早把家产当光了。你看这树都旱死了。堂堂平海侯府，连买水的钱都没了。大人若是不信，大可去查前间药铺的账。老夫人的参汤吊着命，一天就上百两银子。少装穷，100年的底蕴，岂会连件像样的摆件都没有？去后院搜，连地砖都给我敲开！大人费心了，不过估计只能搜出2只饿死的老鼠。苏建水，你死到临头还敢嘴硬？等会儿查出金银，我先砍了你的手！大人尽管查。统领，邪了门了！库房里连只老鼠都没有，书房的字画全被烧成了灰。金银细软呢？地气房契呢？这后宅的女眷连件首饰都没有，穿的全是打着补丁的破烂夹袄，满地都是劈碎的柴火。钱去哪儿了？大人明鉴，前几日为了凑要钱，房契地契全押给了城东的钱庄。这满院子剩下的，只有那一堆劈碎的柴火。城东的钱庄，那是3皇子殿下产业，你们竟然把家产抵给3殿下！我们也是走投无路，除了3殿下，谁敢收平海侯府的地契？你们这群疯子！3殿下大恩大德，肯收我们的烂摊子。大人若是想要这宅子，只管去向3殿下要。这要是深究下去，反倒成了3殿下在吞噬逆犯家产，这烫手山芋碰不得。来人，把这群叫花子全给我绑了！统领，他们身上的衣物还要扒下来搜吗？扒什么扒？一堆沾着臭泥的破棉花，带回去你穿吗？全给我套上枷锁，即刻押送南海死地！多谢大人体恤，这大热天的，再扒层皮，怕是走不到南海了。你放心，这一路山高水长，我有的是办法让你们生不如死。我也
走。青瑶，手腕疼不疼？不疼。爹，咱们该上路了。大门外全是人，这最后一点体面也丢尽了。走快点，磨蹭什么？大哥，护着点爹。不用你说，我也知道。造孽呀！平海侯当年可是打退过北狄的英雄，怎么落得这般田地？你懂什么？通敌叛国是死罪！呸！什么英雄？通敌的卖国贼！这帮见风使舵的东西，平时侯府施粥的时候，他们磕头比谁都响。现在扔起菜叶来，倒是一把好手。让他们骂，骂得越狠，上面那位越安心，咱们走的也就越稳当。苏家为了大周流了多少血，换来这帮渔民的烂菜叶。二哥，留着力气，好戏还在后头。去向统领回禀，剩下的这群残废，熬不到崖州就会病死在路上。那老虎岩的埋伏还要继续吗？继续。主子发了话，要看着他们死绝才安心。不过看他们这副穷酸样，估计几个差人就能把他们收拾了。走，回去复命。小妹，你这苦肉计演得不错，我的膝盖都磕青了。磕青了总比掉脑袋强。等到了地方，二哥想怎么歇就怎么歇。到时候我专门给你劈块软和的沙滩。青瑶，咱们身上的破袄子实在太厚了，这天气热得捂出一身汗。二嫂，忍一忍，这汗流的越多，别人越觉得咱们凄惨。这大热天的，穿着这身破烂，倒真像是个要饭的。那帮差役的眼睛一直盯着咱们，后面的路得提防他们下黑手。他们求的是财，只要给足了甜头，他们比谁都听话。你把那么多金叶子缝在衣服里，万一露了白，那就是催命符。不露白，一片一片给，细水长流。这漫漫长路，咱们就当是游山玩水了。游山玩水，带着这30斤的木枷，很快就不带了。这帮人会亲手帮爹把枷卸下来。出城了，全都不许交头接耳，都给老子走快点！天黑前赶不到前面的驿站，全在野地里喂狼。找死吗？滚回队伍里去！官爷，这荒郊野岭的，兄弟们押送我们也是苦差事，喝口茶润润嗓子吧。家父年纪大了，经不起这几十斤的铁枷，路上买些酒肉，让兄弟们也少吃些风沙的苦。这铁枷可是朝廷打的印，私自解下来，上面查问我担不起。这荒山野岭的，谁来查问？只说他是伤重，怕死在半道上。到了交接的驿站再带上，谁也挑不出毛病。明天到了青州界，可就不是这个价了。只要兄弟们行个方便，每天都有茶水钱。侯爷，前面的路不好走，您老人家歇着点，别死在半道上，让我们兄弟没法交差。去镇上买2辆推车，再打10斤小酒。今天咱们慢慢走。那帮人拿了钱，真的会去买推车？他们不傻，推车不仅咱们能做，他们也能放行脑。拿了银子，谁还愿意吃苦受累？我这走的脚底板全是血泡，真能坐车了。二嫂再忍忍，推车买回来，你和爹换着坐。青瑶，财不外露，你这一出手，后患无穷。爹，藏着掖着才叫露白。咱们正大光明的给，他们只会把咱们当摇钱树供着。这官差吃了咱们的酒肉，到了晚上连个守夜的都不留，倒是睡得死。他们觉得咱们跑不了，咱们也确实不用跑。前面有吃有喝，何必在林子里瞎钻？
这肉汤真热乎。二嫂多喝点儿，明天还得赶路。这帮棺材天天这么吃喝，那点银翼子够花几天的？我手里别的没有，就是银子多。大哥只管养足精神，遇到真要命的坎儿，还得你拔刀。有小妹这财神爷在，咱们这一路算是游山玩水了。有水汽，要变天了。春雨一下，这山道可就是吃人的陷阱了。这雨来的真不是时候，推车在泥地里可不好走。二哥，把车底下的油布扯出来，把爹和二嫂遮严实了。这雨绝对小不了。快走！这鬼天气，再磨蹭这山道就要被冲垮了。青瑶，这雨势不对，山上的土松了。爹，让大哥、二哥把所有人绑在推车周围，千万别散开。泥石流，山塌了，快跑！别乱跑，全靠拢到崖壁死角去，快！那几个官差疯了，山下全是不受力的软泥。不管他们，大哥，把推车抵死在岩壁凹陷处。推车陷有石头卡住了，老二过来帮忙！来了，1、2、3，顶！大哥，掀开推车底板，把里面的铁杆抽出来，卡在崖壁缝隙和车轴之间，死死顶住！这铁杆子哪来的？在铁匠棚特意的千斤顶。二哥，顶住左边，爹，你护住女眷。老二，力气用在脚跟上，别被泥水冲倒！救命！救救我！抓紧绳子！哎呦，我腿断了！少好丧！再吵，把你扔出去喂石头！这药粉能止血防烂，自己敷上。多谢大小姐救命之恩，那几个乱跑的兄弟全没了，要不是您，我也交代在这儿了。现在这条命算谁的？以后我这条命全听大小姐差遣，您指哪儿我走哪儿。你是个聪明人。铁架子还能收回去，车轮子没断。继续赶路。前面就是断魂坡，过了这道弯，水声就盖过人声了。大家靠里走。不对，有杀气。这地方两侧是绝壁，下面是深水，真要设伏，我们连退路都没有。爹，三皇子等不及我们在流放地病死了，这断魂坡就是他挑的坟地。是军中的破甲剑。至少有30个弓弩手在上面，这帮畜生连官差一块杀！大哥、二哥，拿好棉袄夹层里包着的油纸包，点火折子。这时候点火，会成火把符的。上面的箭正愁没肿头。听我的，点火，撕破外层的防水油纸。往箭，一个不留，全都往火光处射！扔出去，砸前方的崖壁！怎么回事？看不见人了！全他娘的眼！爹，带所有人往悬崖边撤，带上木板。三小姐，下面是几十丈高的急流，水流急的能把石头搅碎，跳下去十死无生啊！留在这里必死无疑。下面的水流我测算过，连日暴阳水位暴涨，只要避开暗礁，就能活。长风军没有等死的孬种。二嫂，抱着木板，千万别撒手。
想活命的，抱紧推车上料的木板，入水前深吸气。瞎放什么箭？拔刀下去砍了他们！他们跑不远。跳！我没事，差点人数。二嫂他们怎么样了？二嫂抱着木板没撒手，差役兄弟也没少。水太急了，根本稳不住身子。顺着水流方向漂，不要挣扎浪费力量。用木板挡在前面，防岸礁。三小姐，前面有个急弯。都憋住气，沉下去躲开水面的枯木。这么高的悬崖，摔也摔碎了。下面水流这么急，尸骨都捞不着。回去复命。他们走了，这帮畜生真以为咱们死透了。这是死路，也是唯一生路。水流正在变缓，前面就是入海口。可算是活着出来了，这水冷的差点把骨头冻裂。青瑶，咱们的船真的会在这里？万一消息没传到，咱们在谷口就是活靶子。算算日子，舅舅的船队3天前就该到了。就算遇到风浪耽搁，也会有接应的小艇在附近巡海。前面有船，好大的船，就在江氏胡同。那是咱们苏家母族的旗印，总算没白跳这崖。小妹，接头号没变吧？没变，快吹！船上有人探头了，他们看到咱们了。往船靠过去，别被暗流卷走。东家，桑某等候多时了，我还以为你们出不来了。有你在船上接应，我怎么也得活着过来。恩人，你给的种子我都用防潮的布袋装好了，一点水都没沾。干得好，这些种子可是咱们以后安身立命的根本。这艘船怎么样？底子极好，船身用的是上等柚木，只要到了给我足够的铁和木头，我能把它改成海上最凶的怪兽，连朝廷的水师也别想追上我们。会有那一天的。我要的不仅是跑得快，还要能打。东家放心，火炮的图纸我已经在脑子里过了无数遍了。那就好。官爷，你们身上的功夫也该换换了。这身皮早该扒了，朝廷不给活路，以后这条命就是你们苏家的。弟兄们，脱衣服！青瑶，咱们接下来去哪儿？京城肯定是回不去了，整个大洲的海岸线全在通缉我们。去这里，龙牙群岛。龙牙群岛？那出了名的死地，满地石头，寸草不生，连海寇都不敢靠近。死地才能避开耳目，那里有取之不尽的矿藏和深水良港。最重要的是，那里归大洲管。可那地方风暴频发，船都停不稳，咱们一家老小怎么活？风暴能挡住外人，刚好给我们当天然的护城河。至于活下去，小满手里有种子，桑大师手里有图，二哥手里有算盘，大哥手里有刀，还怕活不下去？好，就去龙牙群岛，大洲不容我们，咱们就在那里重新立棍。这只是第一步，楚家欠我们的，迟早他们千倍百倍的还回来。扬帆起航！东家，那种子我天天翻看，一点都没受潮，只要有肥，哪怕是盐碱地，我也能给它种出苗来。小满，那岛上积累了成百上千年的鸟粪层，
那就是天下最好的肥料。鸟粪当肥，这我懂了。哦，熟了能肥田，只要肥力够，沙子也能变金库。东家，造船的木料和铁我也清点过了，只要给我一个不漏水的船坞，这艘船的吃水和火力，我能给它翻1倍。桑大师，我要的不是翻1倍，我要他以后在南海横着走。青瑶，你连岛上的烂泥都算计进去了，咱们苏家这回是真的要换个活法了。爹，那里永远没有严冬，没有皇帝的圣旨，没有莫须有的死罪，那是完全属于我们的地界。那这群岛咱们给它改个名字，龙牙这名字煞气太重，叫春河岛，海晏河清，春河景明。看到了，正前方，看到黑影了。这就是春河岛，看着真够荒凉的。荒凉好，一张白纸才好画我们想要的图。传令下去，准备靠岸。下锚，向主帆。底下的暗礁太多了，大船吃水深，只能停在这里。放小艇，带上家伙，先上去10个人探路。这地方邪门的很，连张完整的海图都没有，谁也不知道岛上有没有毒蛇猛兽。我带队先上，一起去。东家，这土不行，全是大粒的沙石，连点粘性都没有，水浇下去瞬间就漏光了，这怎么种庄稼？三妹，你闻着味儿，这妹简直臭气熏天，这地方连落脚都嫌脏，咱们真要在这建成？晚上要是来阵飓风，咱们全得被卷进海里喂鱼。二哥，你闻到的臭味儿就是满岛的黄金。这就是你说的鸟粪肥，这么硬，简直跟石头没两样。敲碎了，磨成粉，掺进沙土里，不出3个月，这片沙滩就能养活咱们所有人。真能行？大洲的黑土地能长出粮食，是因为有人施肥。这岛上几千年的鸟粪，比任何金银珠宝都实在。把这东西铺开，石头缝里也能生出根来。那些暗礁就是天然的屏障，大洲的战船根本进不来。这地方易守难攻，绝佳的水军营。大哥看的是兵法，二哥看的是商道。这岛上既有深水港，后山还藏着数不清的石料，这里天生就是个坚不可摧的堡垒。青瑶，你手背都被碎石子划破流血了，让爹来。爹，这第一下必须我来。小满，浇水。来了。大少爷，你不懂种技，这番薯极其耐旱，沙地最容易长个头，只要底肥足，3个月就能翻出几10倍的收成。只要这第一口气续上了，咱们就饿不死。3个月？那这3个月咱们吃什么？船上带的军粮足够撑过头3个月。至于水师，他们就算摸过来，面对的也不会是一群待宰的羔羊。东家说的对，给我图纸，给我铁器，我能把这一整片湾填满战船。只要3个月，我能把那艘母船的火炮甲板全部改造完毕。谁敢来，我就轰碎谁的船头。从今天起，这里没有侯爷，没有官差，没有死囚，
只有春河岛的开荒人。这3个字，以后就是咱们立命的根儿。谁敢来动，老子第一个劈了他！开工。没水了，船上的淡水底子全空了。太阳毒辣得很，兄弟们砍了一上午的树，嘴唇全裂了，连战马都开始树皮。再找不到活水，咱们都得渴死在这里。我带人去后山洼地找过了，只有几个泥坑，水全是咸的。不找地下水，咱们接天上的水。接天上？这大晴天的，万里无云，哪来的雨？就算下雨，用木桶锅碗瓢盆能接多少？几百号人一口就喝干了。海岛上的气象不同内陆，季风一来，说下就下，得提前把盆子备好，不用木桶。咱们用整座山当碗。桑大师，我要在这面崖壁上凿出3道阶梯式的深槽。东家，这崖壁全是硬石，凿出来不难，可水蓄在高处，咱们每天还得派人爬上去挑水。这崖壁这么陡，脚下一滑就是粉身碎骨。不用挑，鲁能登，你来看这道引水线，用中空的主管连起来，从最高处的蓄水池一路连到山下的营地。这主意好是好，但这距离可不紧。对，只要落差足够大，水自己会冲下来。水往低处流我懂，可这管子弯弯绕绕，中间没有推力，水怎么过得来？到了平地上，水不就停住了？这叫物理压强，只要两端的落差在，管子内部密封足够严实，水压就能把水推过山坡。哪怕中间有些起伏，水也照样能冲到营地。压甲，这词儿新鲜，不过听着玄乎，真能行？能行，开凿。今天砸这石头痛快，再拿把大锤来。今天天黑前，这第一道槽必须完工。封死，一点缝隙都不能留。漏了气，压桥就没了，不仅出不来水，还会管子撑爆。东家放心，我上了3层桐油，又裹了麻布，外面还打了一圈铁箍，绝对死死的。三妹，这管子真能顶用，咱们几百口人的命可全拴在这几根破竹子上了。只要老天爷爷赏脸下雨，这竹子就是咱们的救命稻草。真下雨了，三妹，你这嘴开过光吧？快撤，这雨太大，泥石流要下来了。都别慌，进防空洞，看水槽。水没过来，是不是堵在半道上了？急什么？让水再跑一会儿。这都半炷香了，别是半路漏光了吧？这要是失败了，军心可就散了。管子里全是空气，水得先把气派空才能出来。听声音，退后。出水了，真的出水了！痛快！老天爷不收咱们的命！这水真甜。有了水，咱们就能活。二哥，安排人轮班守着水缸，不许浪费一滴。交给我！谁敢多舀一瓢洗脚，我打折他的腿！肥力根本不够，这沙子太漏水了。昨天下的雨，今天就干透了，必须下重肥。三妹，我好歹是侯府的二公子，你让我来投粪，
二哥，你当年在京城盘账的时候说过，能换成金子的东西都不脏。这东西能换粮食。老二，你那铲子拿稳点儿！你妹妹都不嫌脏，你矫情个屁！当年在漠北打仗，渴急了马尿都喝过。干活！爹，我这不是没干过粗活吗？这味儿也太冲了。冲就憋着气，为了这几百口人的饭碗，别说是鸟粪，就是刀子也得往下咽。还得加石灰，不然烧干。石灰来了，刚从海边礁石里烧出来的。加水，密封，让它发酵。烫手，这温度刚刚好，等它熟透了，就是全天下最好的金丹。这法子真能成吗？能成，这叫临废。大周的农书里没写过，但它能把贫瘠的沙地变成千里沃田。我以前在京郊，最好的黑土地，一亩也才收300斤。大周的土地再肥沃，也是被贪官污吏刮地皮刮剩下的。咱们这里所有的养分都归种子。要是真能长出苗来，我这辈子死也值了。不许死，你还得给我种出棉花、番薯、甘蔗。咱们要造布，要酿酒，要造船。三丫头，你过来看。发芽了，真活了。咱们有粮吃了，不用看老天爷的脸色了。这只是第1株，明天会有100株，后天会有1万株。这片岛以后就是咱们自己的天下。爹，弟兄们都扛不住了！刚才几棵大树连根爬起，差点砸到女眷的棚子。木头挡不住飓风，得换石头。三妹，石头太重，岛上没有泥瓦匠，就算勉强垒起来，风一吹照样塌。是啊，石头要是塌下来，连个全尸都留不下。谁说要垒石头了？不堆石头，咱们直接浇筑。浇筑？那是什么路数？铁水才能浇筑，咱们哪有那么多生铁？不用铁，用泥巴。走，去后山窑炉。东家，海边的贝壳全烧成灰了。按您的吩咐，掺了海沙和黄泥。东家，这3样散碎东西混在一起，能当砖头使。这要是盖起来塌了，可是要砸死人的。加水，搅拌。好烫！这水一浇下去，怎么还烧起来了？别停，继续搅。这叫3合土，干透之后，比大周皇宫的青石砖还要硬。比青石砖还硬？就这几样破烂泥巴和贝壳灰？东家，造船我服你，可这盖房子，老祖宗传下来的手艺里没这名堂啊！老祖宗的手艺对付不了这里的飓风。这东西不怕水泡，不怕风刮。趁没干，赶紧运过去。听东家的，赶紧的，推车，推车，推车！三妹，这房子怎么是个圆顶？四四方方才合风水啊！这圆滚滚的，分明是个大坟包。是啊，这要传出去，还以为咱们在这修灵呢。风水挡不住飓风，圆顶能把风的推力卸掉。风越大，墙压得越实。你们是要风水，还是要命？要命当然是要命，可这泥巴糊的顶能撑得住吗？这泥巴糊上去，真能住人？晚上要是塌下来，咱们全得活埋。我这把老骨头倒是无所谓，女眷们怎么办？爹，您今天夜里只管在里面睡。
明早要是掉下一粒沙子，我把这墙吃了。好，老子今晚就睡这泥巴窝。真没他，昨晚那风刮得鬼哭狼嚎，我们在棚子里连眼睛都不敢合。爹呢？吵什么吵？老子这辈子都没睡过这么沉的觉，连个风声都没听见。这墙连工程锤都撞不开吧？咱们要是把全岛都盖成这样，大周的兵来10万也打不进来。别说兵，就是火炮砸过来，也最多留个印子。现在信了？信了，彻底信了。三妹，这方子神了。既然信了，那就拆模板，继续建。今天天黑前，我要看到50座这样的石屋，让所有人都有个安稳觉睡。爹老了，往后的路全靠你带着他们走了。只要能让这几百口人活下去，爹就是豁出这条老命也值。爹，别说闹气话，以后不仅要活下去，还要活得比任何人都好。你好好休息，外面的活儿交给我们。东家，东南方向3艘挂着黑帆的快船，是探路的海盗。这帮杂碎鼻子真灵，闻着咱们岛上的饭香就找过来了。我带人去岸边截杀他们。截杀太慢了，还会折损我们自己的人。他们人多，手里都有强弓，硬拼确实吃亏。要不先避其锋芒？谁说要跟他们硬拼？让他们尝尝新玩具。铁无双在哪？在后山兵工厂捣鼓那些药粉呢。走。东家，配出来了！1硝2硫3木炭，威力比大周军营里的烟花强100倍。桑大师，我要的东西铸好没有？按图纸浇铸的，纯生铁，管式厚达3寸，膛线我都拿砂纸打磨了3天3夜。东家，这铁管子真能把药粉的威力放大？搬上去就知道了。拉上望海胶。1、2，起！东家，这铁疙瘩没有刀刃，怎么杀人？难道靠它砸下去？他不需要刀刃，装药。大周的疆土靠磕头和送银子维持太平，咱们春河岛不磕头。从今起，这片海域的底线由我们来定。擅入春河岛海域者，死！这是天雷，这铁疙瘩一口气能喷这么远，这要是砸在船上，神了，真神了！药粉在铁管子里炸开，这力道竟然能把生铁球推得这么远。东家，有这等神兵利器，大周的水师算个什么东西？青瑶，这大炮咱们能造多少？只要有足够的生铁和火药，要多少有多少。桑大师，造船厂加紧开工，以后每一艘下水的战舰两侧都要装满这种大炮。这只是个开始，我要让这大炮的射程覆盖咱们战舰驶过的每一寸海域。东家，外海又来了10几条破渔船，全是从大周南境逃出来的饥民，挤了上千人。怎么逃出来的？大周的水师没封海。大周南境大旱，朝廷不仅不开仓，还加派了3成春税。沿海的几个州府全反了，水师自顾不暇，谁还有空管这些渔船？死在路上的人比活着的还多，拦在防波堤外了。货并树带巡航艇堵着，人太多，饿疯了，怕他们冲撞港口。有几艘船的底板都朽透了，随时会沉。让他们靠岸，去1号谈图，不白给。岛上到处缺人手，去架锅熬最稠的粥。那是米汤的味道！抢啊！退后，再往前一步，老子砍了你们的脑袋！
横竖都是饿死！让开！我们只要口吃的，跟他拼了！退回去。大王饶命！我们已经5天没吃过1粒米了。春河岛有粮，而且管够。求大王赏口饭。但春河岛不养废人，老弱病残去私捡鸟粪石、剥海带，青壮年去采石场打石头，去兵工厂拉风箱，会铁匠木匠手艺的站到左边，月钱翻倍，多劳多得，少劳少得，不劳者饿死。谁敢在这片沙滩上闹事，不用等老天爷收你，我亲手送你去喂鱼。铁无双在，起炉子，发牌子，排队领粥。拿着，这是你的身份牌，丢了就不认人，去那边领粥。这位大当家，干活真能每天吃上1顿稠粥？1天3顿，顿顿插筷子不倒。1天3顿，大周的丰年，咱们也吃不上3顿饱饭啊！大当家没骗咱们，这粥里全是大块的番薯。我这条命以后就是岛主的，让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。大当家，我会打铁，大周军营里的刀我都打过。好，去铁无双那边报道，以后你不仅能吃饱，还能穿暖。多谢大当家。大周皇帝天天祭天求雨，求不来百姓的一口饭。你用几个破铁锅收了这上千条人命。这只是第1批，爹，不出3个月，春河岛的人口会翻10倍。大周南境大乱，叛军四起，全天下活不下去的人都会往这里逃。来多少收多少，只要肯卖力气，春河岛的饭足够养活100万人。10万张嘴，光靠岛上的番薯怕是不够。不够就出去买。二哥的商船已经控制了南洋的航线，拿咱们的精盐和棉布换西凡人的粮食和铁锭。大周闭关锁国，咱们就把整个海域的生意全吞下来。我要让那座紫禁城里的人明白，没了他楚家，这天下的百姓活得更好。东家，成了！龙骨用的是100年铁木，装了3根软帆桅杆，底舱加装蒸汽抽水机，防渗漏。两侧一共留了24个炮门。比大周的水师战船快多少？大周的硬帆船只能顺风走，咱们这船逆风照样能跑，速度是他们的3倍。而且这船壳外头包了一层生铁皮，普通火炮靶上去连个坑都砸不出来。好，放水，下雾。东家、二少爷，大周的盐价已经涨了4倍了。咱们岛上煮出来的雪花盐没有苦涩味儿，质地细得跟面粉一样。南境的盐商抢疯了，大周官府那些又黄又苦幽盐烂在仓库里，1斤都卖不出去。朝廷没派人查，这可是断了国库的财路。查私盐的官员拿的都是咱们听风阁给的干股，他们每个月拿的银子比俸禄多10倍，他们比我还盼着这盐价继续往上涨。不仅仅是盐，岛上纺织厂用新式织布机产的棉布又密又软，价钱还比江南的土布便宜1半。现在已经铺进了大周72个州府。三妹，大周的商会已经全被咱们击垮了，最多再过半年，大周国库连边军的军饷都发不出去。二哥，继续往大周倒卖精盐和棉布，但从今天起，咱们的货只收粮食和生铁，绝不收大周的铜钱和银票。只收食物？大周的粮仓本来就空，咱们再这么一抽，这可是要把他们的底子彻底抽干，绝！东家这招釜底抽薪，不出3个月，京城的粮价得翻10倍。到时候，就算皇上拿刀逼着，老百姓也得造反。他们造他们的反，咱们做咱们的生意。三妹，第1批货我亲自押送，顺道去趟南阳。这一趟拉的全是精盐和瓷器，惹眼的很。遇到大周的水师拦路怎么处理？
一个活口不留。侯爷，大周的百姓已经易子而食了，京城大旱，国库里连老鼠都活不下去，圣上连日吐血，叛军已经打到了洛阳城了。柳鹏春，你曾经是我麾下的前锋营参将，朝廷让你来是想借我们苏家的水师去打叛军，还是想借我们岛上的粮食去填国库？侯爷，圣上知错了。那封通敌的信是楚燕指使人伪造的，圣上已经将他下狱，赐了毒酒。圣上这道明旨昭告天下，恢复您平海侯的爵位，官复原职，加封护国公。侯爷，大周的江山全指望您回去力挽狂澜了。杀了100多人，朝廷的刀永远只砍在没用的人脖子上。三小姐，圣上还有一道密旨，只要春和岛肯归顺朝廷，运粮解京城之围，圣上愿立您为大周皇后，母仪天下。大周的皇后每个月能领几两碎银子的俸劳。这天下都是皇家的，何须谈钱？连手下的官员都发不出俸禄的草台镇子，拿一个空头名号就想买我春和岛3000艘战舰和100万石精粮。你看看这片土地，没有人饿肚子，没有人因为一句话就被抄家灭门。那座紫禁城，我嫌它太小，装不下我苏家的人。霍兵术，东家有何吩咐？去端个火盆来，火烧旺点。是。三小姐，您端个火盆来是要干什么？把圣旨拿来。这是圣上的恩旨，您不能造次。现在天下大乱，你们不去开仓放粮，倒跑来南海找一个曾经被你们抄家流放的罪臣要粮食。圣上已经悔过了，那些贪官也杀了，侯爷只要回去，大局瞬间就能稳住。悔过？他不是悔过，他是怕死。叛军打到了家门口，他手里的刀钝了，这才想起老子这把好用的刀。可惜老子现在只用来劈柴。听见了吗？拿来。三小姐，这是先帝赐给苏家先祖的免死金牌，圣上特意让臣带来。只要您接旨，过往一切绝不追究。有了它，你们就是真正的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世袭罔泰。分量倒是不轻，纯金的。只可惜这玩意儿在京头管用，在春和岛连买个番薯都嫌硌手。你疯了！这是诛九族的大罪！诛九族？大周的水师连我们的防波都摸不到，拿什么来诛？告诉他，大周死活与我无关。他若敢派哪怕一条木板船靠近春和岛海域，我让他连洛阳都逃不到，直接葬身海底。霍病术，送客。大周若是亡了，你们也别想偏安一指。走稳了，大周的官爷。让造船厂加快进度，第2舰队明天准时出港试航。大周的残羹烂人不值得费神，南洋那片海才是我们下一步要拿下的地方。第2舰队的6艘蒸汽铁甲舰全部下水试航完毕，随时可以封锁外海。西夷的商船在港外排了3天3夜，争着拿真金白银换我们的遗言和丝绸。外海的航线全部纳入春和岛的巡逻圈，谁敢在我们的海域收过漏费，直接把船击沉。火炮已经全部装填完毕，射程比大周的水师远3倍，他们靠都靠不过来。就算真有不怕死的，也只能在海上当靶子。大当家，
新一批的番薯种出来了，亩产翻了3倍。去称过重量了？称过了，粮仓已经堆不下了，连山洞里都塞满了。岛上所有人敞开肚子吃3年都吃不完。好家伙，这玩意儿能酿酒吗？拿去换西服的战马，绝对能大赚一笔。爹，柳逢春回去后，京城那边还有动静吗？听风阁传回来的消息，楚林朝已经把龙椅搬到了偏殿，怕叛军打进去。大周的气数已经尽了，城里饿殍遍地，宫里的太监宫女跑了一大半。楚林朝每天把自己锁在店里，谁也不见。要不要我带第1舰队去洛阳江口溜一圈？去那儿干什么？一帮快饿死的穷鬼，有什么好打的？你的舰队留着去探更远的海。这东西长得真结实，比朝堂上那些官印握着踏实多了。当年老子手里握着几10万兵马的帅印，天天晚上睡不着觉。如今拿着一块土疙瘩，这心里倒是安宁得很。听风阁以后的重心放在绘制南阳的海图上，我们要的不是大周那1亩3分地，是整个天下所有的航线。